柳州的天气就像过山车一样，说变就变。昨天还是穿了衬衫，今天呢就已经把棉衣给掏出来了。搞得我现在咳嗽又复发。我的咳嗽是断断续续的，从去年年前到现在，都会天气一冷就会有一点想咳嗽。但是大家不要担心，我不是新冠肺炎哦，只是那个普通的咳嗽而已。因为我各方面都是正常的。现在呢，我想去买一点雪梨炖一下冰糖吃，因为我不想吃药太苦了不好吃。然后，雪梨的话，对身体的话它影响不大，而且对我来说效果是比较好。我个人认为是效果挺好的。我以前咳嗽都是吃这个吃好的。现在呢，我要去超市买一点雪梨和冰糖，然后呢再去药店买一样东西，因为加上那样东西的话效果会好一些。大家跟我一起来吧。这个雪梨是具有润肺止咳的效果的。来一包冰糖，这杯是具有清热化痰、开郁散结的功效的，加上它的话，效果可以翻好几倍。将洗干净的雪梨去腥，然后现在往里面放冰糖，然后在里面再放入我们的秘方浙贝，这里有10克，其实可以放完，一边放一点吧，因为我炖2个雪梨，一个是今天晚上吃，一个明天吃，所以我干脆把它放完去。10克的话，一般也是一个成人的1天的量了。我现在把放有浙贝的和冰糖的雪梨，这个盖子盖起来，然后放到锅里炖到透心就可以了。那么煮成这样子不透白的话就是可以了的。我们现在的话就是把火关掉。这个雪梨和这个汤的话都是可以喝的。那我们的雪梨炖冰糖就做好了。这个最适合小朋友吃了，因为小朋友不喜欢吃药，但是这个又达到治咳嗽的效果。这期就这么结束了，喜欢我关注我。